这个加油站比较大，看这个树，树显得很渺小啊。实际上这在这边这个树算大的，在美国这个乌鸦特别大，黑的乌鸦叫做乌鹊，为王母娘娘、西王母娘娘觅食，所以看看。云彩很能够消解，大片的云彩下面有一片阴凉，很不错。原来进出口坑坑洼洼的，现在也已经修好了，基建还是有的地方还是非常差。有的地方坑的简直是第三世界。蓝天白云下呀，有多少故事在上演，有多少歌曲在吟唱。这是啥？肯塔基，这个是游艇啊。